那赖老师，你来看啊，论文门事件发展到现在，你觉得这个伦敦大学的这篇声明能够改变什么吗？我觉得有点很奇怪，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总统府对于这个问题冷处理很久了、啊，是的，不管这个彭文正他们讲什么，他都是不予回应。但是最近呢，突然开始回应，虽然这个回应也是简单几句话，但是我觉得从不回应到突然回应本身也是个讯号。为什么？因为他是一直等到伦敦大学愿意帮他背书，他才出来讲话。这一套的套餐是吧？对，因为之前伦敦大学一直不肯帮他背书嘛。哦。也就是说伦敦大学他一直不肯说他到底有没有毕业，有没有拿到博士这个学位的证书，然后有没有论文，他之前都伦敦大学一直不肯说。而且呢，伦敦大学是丢给这个政经学院，政经学院有时候又丢回给这个伦敦大学，所以就形成了一个罗生门。这样的情形就已经引起了国际的关注了。哦，国际的关注，我觉得蔡英文的博士的学位的问题已经跟伦敦大学绑在一起了，然后伦敦大学也面对国际的压力了，因为今天伦敦大学会做这个事，就是代表他已经在回应国际间的疑问了。那大家也想问，伦敦大学为什么要跟蔡英文绑在一起？我觉得因为之前有太多的地方让大家费解。第一个地方，为什么蔡英文要冷处理？是因为他之前已经多次的讲到他论文的事情，对，他是在选举的期间里面讲的，可是他嘴巴讲的被媒体记者、被新闻所录下来，他已经成为一个当庭的我们讲的那个证供了，因为那些东西改不了了，那些东西改不了。可是之后蔡英文的论文的问题跟他所讲的事实已经出现了一些不一致的现象了。例如说他讲到他的老师啊到底有没有过身，有没有去世，已经不一样的一个情况。讲到这个口试委员，还有讲到他的论文的题目说是 1.5 个博士学位等等，这个东西都开始产生跟事实不一致的情况的时候，对蔡英文来讲已经面对一个非常难处理的问题了。因为当初他在选举的时候为了要炫耀他自己很棒棒很棒棒棒棒棒棒的不得了的棒，然后呢讲了很多话以后，然后到最后被大家在质疑的过程中产生的不一致，所以我觉得蔡英文他面对很大的一个困扰。第二个呢，就是伦敦大学跟伦敦大学的政经学院对于他有没有论文这个事情也产生了困扰了，因为他们也不一致，也就是说他们之前伦敦大学讲的跟事实呈现出来的也不一致，政经学院跟事实讲的也不一致，都出现了这么大困扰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已经引起了国际的关注了。中天在这个地方的报道，其实伦敦大学难道不也就是间接的回应我们的关注吗？那也就是说今天因为中天追了很久嘛，彭文正教授也追了很久，但是彭文正教授个人网站的力量还是小，中天的集团的力量还是大。那我觉得伦敦大学现在要做这个回应，等于是他不得不回应了，可是他的回应可能会面对一个麻烦的问题，也就是如果彭文正教授他们在英国提出司法诉讼，跟伦敦大学打这个官司，要伦敦大学提出可靠可信的证明来证明他所认为这个蔡英文有博士学位的这个问题，如果进入司法的诉讼的时候，那伦敦大学就有责任要拿出更多的证据来证明他有博士学位。我觉得这个东西就会一翻两瞪眼了，因为这个也包括了他的指导教授是谁，然后他的论文题目是什么，然后他的口试委员是谁，然后经过什么时候打分，然后他的分数几分，然后最后他授权那个给他的证书的那一任的校长跟院长是谁。我觉得这个东西如果彭文正教授他们的团体在英国开始提出司法诉讼，我倒觉得这个对于蔡英文是一件好事情，因为经过一个司法诉讼，伦敦大学也拿出足够的证据来证明他确实有写论文，而且他论文确实通过了，然后等等等等等等，所以证明他是合格的伦敦大学毕业的博士生。我觉得如果是这样的话，对蔡英文是好事情。但是重点就在于当彭文正教授他们在英国提出诉讼的时候，英国的司法在这个部分里面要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了。我觉得这个部分司法跟政治如果能够分家分得很清楚，那这个伦敦大学也
也开始面对一个更大的一个问题，也就是说他的背书如果不是事实，哇，那这个伦敦大学就麻烦了，他在国际间的信誉绝对破产，保证。过去已经有很多不良记录了，这个昨天我们有特别讲过。是，那这样子，伦敦大学在国际间，因为它是经过英国的法院自己在开始审定哦。那如果法院审定出来的伦敦大学本身有他的举证或者他的说法跟事实不合的时候，伦敦大学很麻烦。更何况，这个如果也蔡英文没有博士学位，那蔡英文也很麻烦哦。所以我觉得，目前来讲已经进入一个最重要的攻坚战了，就是司法战，司法战很重要，要不就是还给蔡英文一个清白，那要不就是证明他本身并不清白，